这台奔驰这个异响，我查了整整2个多月，你们敢想吗？不过今天呢，终于被我拿下了。不能怪我技术不行啊，只能怪这个问题啊坏得太邪门了。我来给你们描述一下，这个异响呢出现是有条件的，而且出现这个条件特别苛刻。首先，这个异响呢出现的条件必须是凉车，而且是室外温度必须低于-2度，这个异响才会出现。第二个条件呢是必须是右打满方向或者左打满方向，然后挂上倒车车档往后走的时候，走的过程中，这个车的底盘呢在前悬挂这块会出现一个砰砰这种声音。如果要是这个故障呢一直能试出来，那这个故障就没那么难查了。最主要的是这个故障呢，当你试出来出现异响的时候，它只出现几声，然后后期你再试，怎么试都试不出来。热车一切正常，而且最关键的是这个不是每次凉车都出现。所以说啊，这个故障一查了我2个多月。由于这个故障呢是在行进过程中出现的异响，问题范围呢不好确定，所以最开始的时候我们只能把范围确定在前悬挂这块出现的异响，具体是哪块并不清楚。但是这个异响呢又不好试出来，所以我们把悬挂抬下来，该检查的全部检查了一遍。肉眼观察呢，悬挂上确实存在很多问题，咱们也全部搞定。搞定完以后让客户试车，这个故障呢还是存在，相当于钱花了，问题没解决。这时候就比较尴尬了，那咋办？没办法呀，只能让客户把车放着呀。这个问题啊，接着修，后期产生的所有费用呢，我自己承担。不过皇天不负有心人，这个问题终于被我搞定了啊！我是早见这个异响的规律了。这个异响呢，现在咱们想把它试出来就能试出来，但是也得满足条件，必须是凉车，热车怎么试都试不出来。这个车呢，只要打着车，把这个方向右打死，打死以后再灭了车，然后一晃这个车身，这个车身只要一晃荡，前悬挂就会发出一个闷响，砰砰这种闷响。来先测试一下。好的。哎，很明显。哒。摸住这个下弯臂呢，会发现这个下弯臂这块震手。异响呢，就是从这个下弯臂出来的，它不是因为球头，就是因为这个胶套。来，兄弟们，废话不多说，纯原厂胶套，上车测试一下。全新原厂的2个弯臂胶套呢，换完以后咱们再测试一下。来，你现在去副驾，你拿上麦，我录一下音。哦，没有了吧？没有。搞定了。好，视频拍到这里呢，接下来呢才是重点。针对这个故障呢，我给大家做了一个总结啊。像奔驰 GLK 这款车，下弯臂呢，还有下弯臂胶套，绝对不能使用猫头鹰的。使用猫头鹰的下场跟我是一样的。当然你看完这个视频以后，下次这个故障呢，你肯定是能秒杀。但是呢，尽量咱不要犯这样的毛病了。猫头鹰的摆臂胶套，它就容易出现这个响。但是就这款车啊，其他车型还真没问题，我没发现。而且这个绝对不是个例，因为它左边的、右边的2个都响。换原厂的，现在好了，没毛病了。经验实在是太重要了。这里呢，跟大家推荐一本手册，这个是我跟进攻联合出版的一个奔驰正时系统的一个维修手册。只要是奔驰发动机的正时故障，在这个手册里面都能找到答案。手册里面全是经验与干货，直接是奔着解决故障去的啊，没有理论知识。而且我们给同行承诺，只要是购买我们的手册，针对手册的内容，我们提供免费的技术支持，包你们手册到手，问题能解决了。